时隔三个月，开心地回到可爱的小院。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加州也变得多雨起来。垂在地面上的甜橙，提早绽放的松叶菊，淼淼也在享受冬季的阳光。感谢鸟儿口下留情，还留了一些苹果。飘然之姿，独自飞舞的落叶，
一对模仿鸟正开心地享用富士苹果。鸟儿啄过的苹果，蜜蜂也来采蜜。半透明的果蜜，香甜诱人。季节早已过去，还坚持留在树上的芭乐。好像在说欢迎回家。看着不太熟悉，这是芭乐吗？十月的芭乐竟然从2023年跨到2024年的一月下旬。确实太拥挤了，12个果实挤在一起。有机的水果，红红绿绿，喜气又有趣。送走寒冬，桃花即将盛开。祈愿2024年吉祥如意。